广东中山在线淫乱女贪官被批底线禁尸照片曝光图，看中国记者林中宇综合报道。广东中山官场近期女官员频频被官方曝涉贪及淫乱，继中山市博爱医院院长王莹被批贪腐领导放纵糜烂不检点，近日中山市委原副秘书长、市委接待办原主任、市科协原党组书记邓杰罕见被通报搞权色交易。权色交易，新京报正式而7月21日报道，今年4月27日，中共中山市纪委监委发布消息，提前退休48岁近一年半的邓杰被调查，中山市纪委监委通报邓杰问题涉及违反所谓政治纪律和组织纪律，对抗审查、篡改、伪造个人档案资料，搞权色交易。权色交易涉嫌贪污和社会犯罪，通报还指邓杰道德底线丧失殆尽。报道说，在各个层级落马官员中，搞权色交易、权色交易的措辞常常见诸于男性的双开通报中，一位女性官员搞权色交易，权色交易极其少见，但报道没有披露邓杰与谁搞权色交易、权色交易等类型。公开资料显示，邓杰出生于1968年，今年也刚刚满50，湖南人，但在湖南有短暂的工作经历后，1990年起到广东中山市工作，至前年提前退休。2004年12月，邓杰任职中山市科学技术协会副主席，四年后再任党组书记。2011年是其仕途一个明显转折点，从科协转市委任副秘书长、市接待办主任。2013年起专职任市委副秘书长。广东中山市频现淫乱女官，在此之前6月15日被中山市纪委监委通报双开的中山市博爱医院党委书记、院长王莹副处级通报，用词严厉，如人前攀附领导、八街奉迎不知耻、人后穷奢极耻、放纵糜烂不检点、在婚姻存续期与他人发生不正当性关系等等。今年45岁的王莹是沈阳人，医学博士，长期在中山市博爱医院工作，38岁已经担任院长，号称美女院长。去年11月网上流传自称博爱医院人员的举报信，称王莹是中山老书记的人，当副院长才一年就被破格提为院长，形容他具备情妇的特点，几分姿色，口齿伶俐，嚣张贪婪。官媒中国新闻周刊援引知情者说，在2005年当上副科长后，王莹就很少来医院上班，医院也基本没人敢管他，他的主要工作就是陪领导吃喝玩乐，职位却像坐飞机一样往上升。这位知情者称，王莹升迁的背后与一位时任主要市委领导有关系，大家都知道王莹是老领导的人。据说当年博爱医院对中层干部进行评议，采用无记名投票，以王莹平常的表现，他很可能过不了关，但该领导来到博爱医院，名为到医院考察，实为为王莹助阵。事实上，中共官场流行床上培养女干部的风气，从江泽民主政时期色情治国就带起江带头淫乱，被指有四大情妇，宋祖英、李瑞英、黄丽满、陈志立全都凭借江获得重用。江最爱的情妇宋祖英官至海军政治部文工团团长，享受正军级待遇。江另一情妇陈志立先后被江提拔为上海市委宣传部长、教育部长、国务委员、中共人大副委员长官至副国级。曾任江泽民秘书的黄丽满，在江上台后先后被江提拔为深圳市委副秘书长、秘书长、广东省委副书记，并兼任深圳市委书记、广东省人大主任官。至正省级四大情妇之末，李瑞英则指任中共央视新闻中心播音部副主任。